设计场地一定要做这个排水沟。你看，我们有排水沟，它这个下大雨，这个水就会流到这个沟里面去。然后这个截面，这今天的雨非常大，水都流这个排水沟去了。还有这边，每一个障碍的前面都会有一个排水沟，这是那个排水沟。看那雨，水就顺着这儿流过去。